个9.9块的水杯，看一下，可以随意改造、随意加装。我喝过的饮料瓶，然后改装成水杯。如果我们想有外出需求、旅游的话，小儿在家没人照顾的，可以给它加装一下超大容量的，你不用担心它不牢固。你看一下，这么牢固，它这里是有卡槽的，这个卡槽，看一下，然后咔嚓下去就好了，特别好用，它会自动下水，然后把它调高一点，鸟儿抬头去喝水，你就不怕里面会有脏污啊，不怕鸟儿在里面拉粪便啊。